新闻一开始，先来关心大陆冷气团的影响。气象署表示，下暗开始温度都会直直落，一直会寒到拜六、拜四、拜五上冷，北部的温度上低可能达到10度以下，有机会加做今年头一阵寒流。而且北部、东北部的雨水较高，2500公尺以上的高山可能会结树霜，甚至是落雪。 大陆冷气团落南，气象署提醒，对阴暗开始气温会一直降，而且影响到拜六透早，特别是拜四、拜五，除了南部迄时有20度以外，其他所在拢会感觉较凉寡，甚至北台湾会出现10度以下低温，正做今年头一阵的寒流。 目前这一波最低的气温会在星期四夜里到星期五清晨。目前预估的低温在马祖是7度左右，金门中部以北、东北部地区的低温在9到10度左右。 其他各地的低温是13度到15度，沿海空旷地区或近山区的平地，低温还会再低个1、2度，或是更多。另外，气象署表示，这2天雨水会集中在北部甲东北部这方面，特别是明仔载可能会出现局部大雨，雨水要等到拜四才会较少。要若这阵冷空气，关山可能会结冰或者是结霜，也无排除会落雪。 其实从星期三晚上到星期六清晨，在中部以北、东北部东部大约2500公尺以上的山区，可能会有结冰的现象，会有雾凇的情形。那至于最冷的时间，星期四晚上一直到星期六清晨，在北部、东北部大约2000公尺以上的山区，一样还是可能会有结冰或雾凇的现象，但也不排除可能会有降雪的情况。 气象署也要提醒，受到东北季风影响，明仔载开始，除了桃园以北，其他地区拢有机会透9级到11级的强阵风。气象署也按算会发布陆上强风特报，海面上也有机会出现4米到6米的大影，提醒民众要特别注意。记者林旭凯台北报道。